小1岁以内的小孩，他的那个咳嗽反射是比较差的，而且他的呼吸肌肉也比较力量比较弱，所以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需要有一些辅助排痰的措施。一方面的话，我们可以用一些中药或西药来进行一些痰液的稀化；另外一个的话呢，我们可以用手工排痰或者是机械排痰的方法来帮他叩击肺部，帮助那个痰液的排出。这个家长如果在这方面可以做的话，我们可以考虑给他做一些雾化，然后多喝一点水。那关于雾化的话呢，我们通常是选择超声雾化或者是空气压缩雾化。但是如何选择，尤其是雾化的药物的选择，这个我们还需要专业医生的一个来判断。如果它只是一个单纯的痰液需要刺激排痰的话呢，我们可能会选择一些超声雾化或者一些加一些生理盐水或者一些化痰的药物来进行雾化就可以了。但是对于一些如果是一个气道高反应气管过敏，尤其是有一些喘息引起的痰液的多和咳嗽的话，我们需要用专门的平喘的、支气管扩张的以及其他抑制腺体分泌、促进痰液排出的药物来进行雾化。那这些的话，我们需要遵从专业医生的意见。